实就是它的外层是刚刚长出来的外层的时候，它可能比较松散，化的就比较快。嗯，它里层就是时间比较长的，那个就像我们说的内核，内核这个里面是化的，可能是时间比较长，可能这个结石就不好化，就化的慢。嗯，它只要是能化开，都不管是内核外核都能化开，只要是那个什么，都是胆固醇结石都能化开，它就是需要时间的问题。你外面能化，里面也是一样能化，就是硬难化一些。胆囊炎症，我看你检查这回胆囊壁还是 0.4， 比上回检查那个 0.5 还小了一毫米。炎症这个东西吧，它就有结石存在，它来回摩擦，它肯定会有。对，嗯，什么时候把这个结石彻底排出去了，它没有这种摩擦了，它就好了。所以你这个炎症吧，我也带着给你控制啊，疏肝利胆，也就是疏肝利胆消炎啊，然后呢再加上化结石啊，就慢慢化。现在你这个胆囊这块吧又好一些了，好一些的话，这个就说明这个炎症又好一些了。现在你的结石大，从大的结石来说，应该是比以前都小，快到一半了。